好了好了，不怪他，不怪他，赶紧，不怪他，不怪他。好了好了，赶紧，好了，半斤，不怪他，不怪他啊，不怪他。哎呦，就给我抱床呢，半斤不要，他知道错了，知道了，不怪。好了，半斤。冷静，姥姥不怪他，没事，我看看口。半斤，停，好了，没事，好了，你看姥姥这好了，你看好了，这胳膊已经好了，没事，哎呦，这半斤我这真感动呢，还是该感动呢？你看姥姥胳膊没事了，哎呦，感动死我了你。太护主了，菲菲以后不能咬我了啊！好了，给我咬的，半斤，你看菲菲给我咬的，你看啊，半斤，你看，这牙印儿，好疼呀！你俩架打完了，咱们和好吧，行不行？对，拉着手和好，多好！哎，我得和好，就小半斤你。你非得逼菲菲把头发剃了是不是？好啊，嗯，小插曲，咱们。